带来精彩的小提琴的演奏。当然，首席还是我们的赖老师。这一次我们安亲部的精进班第一位副首席施平福小朋友也要上到舞台上来，跟我们一起来参与。我们今天的副首席都是从我们民生幼儿园直升我们安亲班的小朋友。好，我们给他们一个最棒的掌声，好吗？ 好，
谢谢，非常精彩的表演。好，非常。紧接着，我们的舞蹈一班的宝贝也要来跟家长见面了。我们今天。